期对沈夜无意，那夏无为何同他说那些话，还与他拥抱？你还在吃醋？那个，我睡了。想不想知道装睡会有什么后果？我与沈夜不过就是同他唱台戏罢了，没想到你这样惊不得事。那是不是以后我同谁多讲几句话你都要吃醋？忍是一个好字，你好好学一学吧。你还怀疑我？我看你吃醋了，我就出去找了你半天，没再继续找，是怕我淋雨了会更让你担心。我晓得你被雨浇了，就给你调配了泡澡的驱寒汤，你还不相信我？小白，是我不好。帝君这是怎么了？今夜为何他格外温存？怎么？你不是淋了雨头晕吗？不管了。